接着我们来说个梅风沙拉。这个我们知道生菜沙拉，大家都很喜欢吃，但是有些人呢不太喜欢吃，因为它没有酱是很难吃的。那很多人呢用什么酱？用沙拉酱。沙拉酱它充满了蛋，充满了油，其实它是会减分的。那我们今天善用梅子浆来做一个酱汁，那你吃生菜拉其实它是不是一种负担，而是更舒服的。而且你用梅子浆，说过用梅子浆来做一个沙拉酱，它可以加强这个效果，因为它有很多的酵素。这生菜沙的酵素会加强以外，它可以帮助你消化，还可以把这个酵素加强，还会有杀菌的功能。很多人生食呢，像它菜洗不干净，有那个会产生一些微生物的东西。那梅子它本身有杀菌的作用，所以我们今天呢，我们用罗曼，这个罗曼我们的食材有罗曼叶，然后我们有紫色高丽菜，把它切丝，然后这个是红椒，还有这个小黄瓜丝，还有木薯芽，还有苹果丝。其实这个食材我们都可以变化的，看你什么喜欢食材都可以加进去的。那我们后面用点坚果。那这个道很简单像你有时候去巴菲吃一盘那么多生菜沙拉，其实你可以很巧思的，不要把一盘装得满满的，你可以用这种方式，其实它是非常可爱，而且你也可以吃到全部那个生菜的一个味道然后我们这很简单我们把这个罗曼把它摆平以后呢，我们把这个木薯芽放在最底下。那这食材里呢，你有那个豌豆苗也可以我们只要铺起来，铺在最底下，铺在最底下铺起来。这个要吃多要吃少，你说可以自己去选择。然后你可以大量的吃到这些蔬菜水果我们只要铺在上面，很简单的用一些让它很色调，吃起来很口渴如果有黄椒也 OK 那颜色更漂亮。那因为我们昨天大概是台风天当然市场在休息，买不到黄椒。其实你可以这些食材，你知道，如果说你去那个沙拉吧的时候，你看好多很丰富的生菜，你都可以把它加进去的。然后你可以这样吃到，然后我们拿紫色高丽菜加点下去，这样颜色就会很漂亮了我们把苹果丝也加进去好，就这样子，然后我们淋上点梅子浆，来取代所有的酱汁梅子浆我们看可以轻轻的淋上去，你这上面就变得很有口感了好，最后我们撒点坚果类的东西，那让很多它有很好的维他命 E 的还有油脂的来源然后这生菜沙不会太冷了这么简单，这道料理就这样完成了，叫做梅风沙拉。